这是一个小母啊，剑虎和小飞机的后代。这几天呢，由于只喂一顿，感觉有点瘦了啊。当初有朋友啊出4000块钱要买走，我没舍得卖。今天一看没卖是正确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狗，它现在好在哪里？这狗毛色干净啊，动力非常高，看一下。上，上。这是它第一点，因为它现在呢，这个门牙就是那个犬牙正在换，最长的2个，所以说咬口就不给大家展示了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上箱子，这狗的胆量很大，大家看一下啊。有人可能会说，你这个狗胆量怎么这么大呀？这个怎么训的这个上箱子呀，朋友们？其实这个狗啊，胆子大，第一个是天生的，后期可以训练。现在我们这里啊在放炮，能听见啊，这个狗呢也不害怕。这就是一个这个训犬啊，必须得具备的一个条件啊。如果说狗没有这个条件，很难训。大家近距离观察一下这个狗啊，毛色干净，非常漂亮。这个是坐下的样子，前胸非常漂亮啊，贴身短毛，非常干净。这个狗之前啊有朋友出4000块钱啊，我没舍得卖，现在看来留对了。这个狗的胆子很大，哎，这狗啊其实生下来都一样啊，看人怎么去训练。这个狗是个小狗的母亲啊，时隔2个来月啊，现在还能认得。小飞机啊，在我这边下的第一窝狗，下了10个。这个怎么说？颜色和这个体型啊，有点像小飞机，动力、咬口啊，反而像剑虎。所以说，它也是这2只狗结合出来的一个非常好的小马犬啊。怪不得马犬是狗里边啊，弹跳啊，动力最好的。其实总结起来就是机灵啊，马犬在所有的狗里边是最机灵的。这狗啊，现在是以前的科目全忘了。这个坐卧立躺、叫、打滚转圈还会啊，跳水也不会了，叫也不会了，叫只会那么一点。所以这狗啊得一直玩啊，朋友们，因为这个是下完小狗之后我都没玩过了。这狗以前看到球啊，根本不行，现在的基本上没啥反应了。这就是说，好狗啊，也天天关笼子里边也不是回事。玩会儿吧，看他俩长得像不像。这小母狗啊，更像剑虎的颜色啊，长大还会蜕变。母女同框，非常漂亮。